然后前面第一 part round one 就结束了，再换 round two，round two 的话就是单挑，单挑抢三，单挑抢三在哪？round two。再来是单挑。好，那单挑的第一张地图呢，是由刚才分数比较高的选，所以小胖选的第一张地图是墓园。现在多少人啊？好，那现在颜色就稍微换了一下，现在换成说红色的是小胖，蓝色的是柳昌贤。现在这一场人比较少了，所以应该看得出来吧？啊，应该我讲名字都没什么关系。那单挑赛就会跟前面个人赛完全不同，完全不同是什么东西？就是完全不同，因为其实单挑赛你就是完全是玩心机的，你要猜他什么时候停你，什么时候不停你，所以两个人会让来让去的。因为其实跑跑这个游戏它是尾流机制的，尾流机制的话呢，你跑在后面的你可以一直吸到尾流，所以你可以有比较多的主控权。所以小胖这个时候跑在第二名的位置，然后这边柳昌贤稍微让了一下，原因不是接气慢了，原因是因为他想要试看能不能停到小胖，但是没有停到，小胖顺势钻过去。好，这边是第一波对抗，第一波对抗是两边都没有占到任何的便宜。马上进入到第二圈，两个人气量是差不多的，但是小胖这边气量稍微多一点，小胖还多了一颗哦。没有，这边气量是一样的哦，但是小胖这边的特别，这边是因为怕说你这个气继续开会撞到这个箭头处，所以就放掉。那放掉之后呢，路线稍微慢了一点，所以就先让，刚好是让柳昌贤先跑前面的位置。那这个时候柳昌贤压力就稍微大一点，因为要一直怕被攻击。果然这个地方就被攻击了，后面的永远是有比较多的主控权的，但前提是你要够近。这个地方先一波攻击，小胖暂时上到第一名位置，但是这个距离都还是一个尾流距离，所以目前还不慌不怕。不过这边我没办法理解的是，你看他这边柳昌贤在这个地方其实是，哦，啊、原来是稍微粘在一起，所以只有一颗，难怪前面一个失误了，这没办法。那这边再顺开，这边气量就稍微少了一点，然后松甩。这边气量还是稍微减少一点，然后双甩，不过这边又一个失误。这边他是有一颗气量，他可以选择直接走到底，但是他这边又甩一颗，但是他甩这一颗呢，他断胎，所以说他这边只能选择单拖走，然后这个地方拼完之后呢，的确有凹到小胖，凹完小胖之后呢，小胖连带把柳昌贤带死。再看一次。这个地方，因为他气量有问题，他只能选择拼。拼的话，直接凹掉了。但凹掉之后呢，小胖带到他，他直接死掉。所以这就是我讲的玩心机。你一个环节错，你就全错了。所以这样，我觉得就是拼心机，但主要还是柳昌贤他自己的失误比较多。虽然说前面他是被小胖干掉没错，但是他被小胖干掉之后，他完全有很大的机会再重新追回来，因为他那个是尾流距离，但是他连续断两次胎，然后又连胎，胎连在一起了。所以说，我觉得这样的地图虽然说后面还是有拼的机会，但那个可能性其实已经比较小，因为那个窄道实在太窄，你就是把它凹掉，你也很容易被带，对，比较可惜。那下张地图又是由小胖选图。小胖只要拿到第一，基本上能选身法就会选身法。好，那这个起跑呢？小胖其实已经跑了比较远了，因为他对这场地图其实理解度是非常非常高的。所以他基本上跑在领跑就比较不会有太多动作，但是啊，刚讲完这个地方，小胖竟然接了一个单喷，他放了啊！我在猜他应该是想继续跑第二，因为你看小胖这边的气量是上去之后，他二段刚爆一下，然后就放掉，然后接单喷继续开，所以我在猜可能是在试图做一些卡位。你看这边两个都在放，两个都在放。
这边爆了一个尾流，停了第一下，这边一直在捣乱对方的节奏，虽然影响不大，但是就是会害对方的节奏乱掉。好，这边第二个不平桥到底会不会停？这边就是比心激战啊，果然小胖停了。停完之后呢，没有停死，但是也导致柳昌贤后续的路线比较不好。这边还在停。对，这个时候我们那个时候其实是我跟爆蛋跟困平还有夜影他们在看，还有饭店。然后爆蛋说这边感觉怎么感觉好像小胖在玩柳昌贤，有一种这种感觉啊。有没有？这边就其实单挑赛跟前面的个人赛完全不一样的是，一个是可以试探，有很多迂回空间的心理战；另外一个就是完全拼个人纯操作跟反应能力的游击战。哎、欸，不算游击战，这个比较算游击战。所以两个打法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哇、哦，你看这边换柳昌贤来停第一波，但这个停基本上没什么杀伤力，而且也没捣乱到太多的节奏。这边有点吸在一起，啊，这边反超，文浩俊反超，文浩俊第二圈应该就没有什么再打算停了，一直在看对方的车距跟位置哦。这边怕又停了一下，所以这边柳昌贤很聪明，他怕又跟第一圈一样被停掉，所以这边很迅速的压了一个地罩，然后改变自己车的路线，不要跟在他后面，有没有？不要跟在他后面。但没有想到小胖没停。啊，这边又怕被夹，又放了一下，所以这边就完全是被牵制住了，被小胖带着走。第二圈这里没有再停，正常的过法下去之后反超，反超完之后小胖这边还是有机会，而且气势稍微多一点，甩辅助内线还有没有机会？有没有单拖啊？没单拖过，哇哟，撞到这个角角。后面其实就没什么机会了，所以这样是很经典的一个心理战，就是两边一直互相停车，我赌你会停我，我赌你不会停我。对，跑跑是一个很心机的游戏，懂意思吗？那现在是1比1，团体我不想播哎、欸，团体播完就天昏地暗了，团体就不播了，我觉得个人赛比团体赛好看。团体赛就是道具 Ross Gaming 碾压韩华，然后竞速是韩华碾压 Ross Gaming， 那单挑赛就是啊，可以最后单挑赛可以讲一下，应该我就讲单挑赛就好了。别说爆雷啊，你们也不会看啊。好，又回到这张地图，小胖那天改变的这个地图，这个地图是由那个谁啊，柳昌贤选的，又是刚才回到刚刚的情况啊，就是游击战，两个在互相牵制，前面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后面。现在小胖人在后面做后追，有关键点我再讲好了，因为现在就正常跑。这边很规，这个尾流距离，尾流爆，单拖，单拖进洞，补满一颗。这边稍微放了一下，有没有机会再停？再躲停有没有？所以路线都基本上尽量不要跟在他后面。我就抱起来，放了一下，他碰到小胖，单拖爆尾流，压了一下。不过这个压完之后，哇，这边还想压第二下，那个时候没注意到，这边还想，这边申宗明啊，不是申宗明，谁？柳昌贤，柳昌贤这边过了之后呢，还想压第二下，所以这边压了一下下，刚才抽尾灯是亮了一下，然后这边想夹，没夹到，不过影响不大。影响不大，再爆一次尾流，单挑，守住内线啊，没守住，被过了。不过这边吸了一下，吸了一下还在前面，哇，这个路线，这个其实有点网络因素，但是是后面柳昌贤自己没救回来。你看这个地方被吸住，甩尾的时候被吸住，吸完之后呢，这里被推，推完之后他自己没有救回来，这应该是可以压下，然后反凹。
有机会反而到后面的小胖，但是他这个地方撞到角角了，失误，然后小胖没被带到，那这一把就去了。所以这主要还是自己的失误，可惜。那在小胖选的是这样矿山，矿山曲折滑坡，矿山。你们打、啊。这边两个都选择不一样的起跑跑法。不一样，讲的就是前面完全没差，前面就不重要，后面才是重点。我留抱起来，跟进到前面的小胖，大概是两个车身位到三个车身位的差距。难拖。哦，这边没有压单喷，提早开。要小心这边被停车，放了。转，底照。这边会挡吗？没有，没有挡。哦，不过这边碰到了小胖一下下，用地罩把自己的气补满之后再跟进。哇，这个地方有点开，我压了第二甩之后，哇，尾流爆跟进夹，啊，夹到，哇，直接顺开。小胖也在调整路线的时候直接顺开，盘拖直接过终点，漂亮啊！这把操作很漂亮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是一个关键，它刚好在它这边路线开掉，它这边路线开掉之后呢，它下来弯直接改跑法，然后刚好在第二甩的途中爆了一个尾流，跟进，跟进完之后呢，这个地方做得很极限，极限完之后，它直接压到小胖撞到这个角，小胖撞到这个角之后呢，反弹回来，然后想压制一下，想压制一下那个刘长贤的路线，但是没有压制住，然后这边还在停，有没有？你看它的后车灯都是亮的，这边起飘就是。晚了一点，对，比较可惜，所以这一场就结束，战成2-2。所以这一场其实我觉得很刚好，柳昌贤的尾流就爆在那边，很棒，就是很棒的一个位置。然后也给了刘昌贤这个机会，小胖也已经做得足够了，但是就是，刘昌贤做得更好吧，这么讲，多多少少有点运气成分的存在，但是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，而且他要把握住，他那个弯其实加尾流是不好过的，他是有过的。那第五张图呢，就是刚才的胜者，刘昌贤选的，奇缺海峡。好，这个起跑你看很心机哦。这个起跑，柳昌贤是往右起跑，推了小胖。这个也是心机战的一部分。我让你领跑啊，我要跑你后面啊。有没有？他起跑是顶了小胖，啊，小胖直接出去，再加一个单喷来压制内线。不过一开始就不重要了。跑了第一颗尾流，压双甩。你看跑风就很凶了，因为一般我们在过这种弯的时候是不会压双甩的，但他很明显就是要压双甩。压双甩意思是什么呢？我每个弯我都要让你感受到我的压力，我要杀你，你只要没有防我就杀你，让你觉得很烦。但他是谁？他是小胖，他不怕。这边在接单拖，不过怕，然后稍微放了一下压双甩，又是一个双甩点。所以这样地图非常考验双甩。好，这边在跟进，第一波攻击，第一波攻击，两个人，两个人气量都没满，都没满。哇，这边有两，这边就是经验，真的是经验。这边因为他蓝色的是柳昌贤，他的小票没有满。同时，小胖也知道他不会满，他直接接大甩。这边两个人气量是一模一样，连二段爆的时间都是一模一样。但是你可以看，小胖他是选择直走，但是柳昌贤是选择先补。两个人选择不一样，所以导致一个选择容错率很高的，另外一个选择容错率很低的。那容错率很低的那就爆了嘛。他爆了之后，这边就踩到边边，那就下去了。这个距离就太远了。
但其实这个去骑士还有机会追的哦，但是他这边感觉就是有点受到影响。你看这边他竟然没有拉段位，我觉得很诡异。这个地方他没有拉段位，然后他直接加一个单喷之后，下个入弯路线超烂，然后这边他又连在一起，你又是一颗在跑，那等于你又要补，他补完之后你第一个弯那么开，那你这个时候才要开始追，已经有点大势已去了。而且这边你又不用极限的路线再跑的话，基本上就差不多了。因为其实你要职业选手有一个比较主动的失误，那其实是很难的。可能在八人有很大的机会，因为八人你必须每个人都要跑极限。但是我单挑我的对手就是你啊，我不撞你都不会赢我，所以我单挑我肯定是稳着跑啊，就很难撞墙。所以单挑更多的是玩心机的，玩心理战术的，所以这个就是经验的问题。那这个距离就是一直到后面，那就完全没问题了。小胖冠军，对吧？所以这总结还是经验的问题，就一样这个地方，两个人气量相同，二段爆的位置相同，距离也只差一个车身位，一个选择直走，容错率比较高；另外一个选择先补，容错率低，失误去了。对吧？所以这个就是总结，还是心态的问题了。心态。那再最总结一下，最后单挑我们就先不论。小胖为什么可以逆天改命呢？还是因为墓园那一场，以及恐龙那一场。总而言之，两位水鬼啊，白的跟绿的啊，那个柳昌贤要讨冠军，记得啊，不是朴元秀。要抓战那个，要抓凶手，记得去扁他们两个，不要扁错人了。